黑色轿车冲向自家庭院前方边坡，严重侧翻。开车69岁父亲因为撞击力道过猛，被抛出车外，头部重创，当场欧卡。消防人员紧急急救，儿子则坐在车内动弹不得，因为车辆似乎还在持续滑动，生怕一个不小心伤势更严重。年迈的老母亲悲痛万分，眼见儿子急救中，孙子困在车内，心都碎了。事发在台东卑南乡，69岁林姓男子上午开车载儿子到医院回诊，中午返家途中突然爆冲，先撞破住家的浴室围墙，接着车头一转，整辆车直接冲向庭院边坡，他当场被抛出车外，头部重创，不幸的是伤重死亡。我爸太紧张了，就刚好下坡。就没有放掉刹车，就直接失速冲到撞不到厕所，直接翻过来。儿子脚关节炎打钢钉，万没想到一趟回诊回家路上却遇上突发车祸，从此跟家人天人永隔。